走，求助大家，我不敢相信2023年了，我网购居然会遇到这种事情。我拆开当质量有问题的时候，第一联系了客服，客服给我的解决方案是退货退款，并没有告知我任何需要去检测的消息。我就是因为离线下的索尼专柜太远不方便，所以才选择在线上购买。反正他们最后给我的方案就是这个，我不同意，他们也没有给我其他的方案。视频是昨天我发布在平台上的，一直到今天下午4点钟之前，事情都没有任何的新的进展。然后我想着这么拖下去也不是事嘛，我就主动在淘宝平台后台联系了我购买的那个店家的客服，我说我这个产品现在到底在哪儿？是在你们的仓库还是在快递那边？就一直是他们那一套话。仓库那边给到的答案是说他们没有收到任何的备注，也没有接到可以签收的消息，跟他们客服说的完全就是两样。然后我很生气，我就去质问他们的客服，客服马上转变话术，因为我已经拆封了，需要到线下由专员检测，然后提供质检报告，然后我拿着那个质检报告单，他们才愿意退。这个产品我在你这儿买的，既然它有问题，那我觉得应该是由卖家去质检的，而不是由我消费者去质检，我认为非常的不合理。他们说来说去就一句话，我必须要拿着这一个产品去线下质检，他们才愿意给我退款。路途中有没有发生再次的一些什么损坏，或者到他们仓库那边他们有没有打开进行一个怎么样，这边我不清楚。昨天我也给杭州那边的12315打电话，但是他们给我的说法是说天猫国际自营的进口超市是香港注册的公司，他们没有管辖权。产品支持您联系快递员，将包裹重新派送至我们仓库进行签收退款处理，辛苦您自行进行联系，给您添麻烦了。那你们现在愿意签收，也是愿意就是接受没有质检报告单吗？是的，我们这边就是按照客服给您承诺的一个责任来进行到退货处理的。